青春回来了。卡普卡拉 OK， 一起唱 ，Come on。当越来越远。时间过好快，也有十年。老人家会说：“不要，岁月没有在你身上留下痕迹。”真的有，现在是另外一种帅。自己讲。请问你会去参加披荆斩棘的歌手吗？我只是问你是不是失恋伴娘，你干嘛讲到这个东西？我今天要来见我的青春，我的初恋。伟瑶，你小时候有看他吗？他真的是我那个时代的初恋，我跟你讲。为了他，我每天都吃巴斯达，所以今天呢，就是来见张栋梁。对我来讲，张栋梁的关键是什么？第一个是他是我的青春，也是大家的青春。还有就是他转型了。我记得当我刚加入麦的时候，那段时间他发《人生没有如果》的时候，他转型了。所以那时候我就觉得，原来张栋梁还有另一面。而且呢，大家有没有发现到呢？张栋梁其实他本人呢，很少呢把他的私生活的一面呢 po 上 social media 的。所以呢，我今天就是要来揭秘我的青春到底真实的性格是什么。希望呢，今天过了之后呢，我可以就是跟我的青春变成好朋友。好了，走去见他，他现在在楼上，我们在我一个朋友的 office， 我们上去看是谁。我去打给他。Let's go。Are you ready?是我吗？是，今天是访问我。Hello， Hello。今天我要上你的车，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心路历程。然后你最近有新的事情，新的孩子啊，新的事情没有？没有新的事情，不要猜。Okay. 有了，还有新的 office。我下一集就是吴尚廷，是不是来的其中一个人？不是 Bernard Hill。来了。Hello。你好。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。那我上车喽，拜。是的，期待我现在自己有新孩子，然后我会上你的节目了 ，OK？ 我很快要生的啦，我要上你的节目。你怀孕了啊？我知道的。好 ，Let's go。人生没有如果，想回到从前。这么这样可爱的，但是还有一点点丑。其实我们要找的 ，obviously is not the 海龟。我们 boomerang， 一二三。我有点不知所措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我是没有想过你会答应要上来的。为什么我不要答应？刚好有时间就来啊。不是嘛？因为对我来讲。其实我不知道你听这种话，你应该听惯了，就是因为现在也会有人跟我讲这种话，就是、因为你是我小时候，我的青春，没关系，你是我的青春，今天我给自己节台都是我跟我的青春见面，也 OK， 其实那整个故事是我们在吃晚餐，我就跟他们讲说，其实我真的很想要邀请张栋梁上来，就是载你回家，因为在我青春里面很象征性的一个人，然后我就 IGDM 他。然后你就回我了，吓到我哎！不然我觉得是 mutual respect 吗？没有啦，就是我觉得回你，然后就看成不成事嘛，因为也要看我在不在，也没有时间，然后刚好人在可以安排，那当然很开心，就是很幸运，对，刚好我 对，谢谢你，多几天就走，不会，谢谢你，谢谢你的邀请。对，今天哈，其实我是有想要把一些不同的事情呈现给观众的。但我开始怕了，现在到我不自在，你要呈现什么？首先，我们就先来做个心理测验。好，我们现在马上就来听。你今天没有 brief 你，是不是？我很有咖啡啊，很贴心帮我准备咖啡呢，自己泡的。对，我自己泡的咖啡。来啊，张栋梁喝我泡的咖啡。所以它是这样子的，你想象你现在在家，然后有几件事情发生。电话响 ，baby cool， 然后呢，你尿急，这个时候门铃响了，然后这时候你又看到水喉没有关，所以你会如何去排序这几件事呢？应该先开门，先开门、okay ，肯定先开门，因为门铃响，人在外面等， okay、他不知道里面什么状况嘛，我必须先开门让他进来，然后我说，你等我一下，然后我再去处理其他事情。
OK， 然后应该就是先解决 baby 裤吧。baby 裤 OK， 好好好，哇！先去关水，然后如果这个时候电话还响的话，就去接电话。哇！然后最后是什么来着？最后就是还有尿急。尿急啊，对啊，最后就是小便啊，可以忍啊。真的啊，哇！那我可以跟你讲，每一个事情代表什么？好，所以门铃响代表朋友。哦，对，差不多。baby 裤的话呢，就是爱人或是家人。OK。爱情这样很正常吧？爱情，所以朋友排在爱情更前面，然后你再回来才看电话是吧？先关水，先关水，所以水代表是钱。OK。电话就是工作，然后小便就是你自己。你把工作排到很好，我把自己放在最后，我这样很不应该，应该要把自己放第一，因为我是很。比如说你有时候你叫一个外卖或什么，然后我刚好在家里面，然后我最近门铃又坏掉，然后你就听到人家敲门，这件事情会让我很慌张。反正敲门声或者是门铃声会让我很慌张，我想要马上先解决这件事情，所以那个是朋友。对对。对啊，我觉得其实朋友也，我是蛮在乎朋友的。你是朋友多还是少的人？我觉得我年纪越大越外向。以前小时候就真的是觉得哦，朋友就那两三个就好，就不用多。但现在我比较 open mind， 就觉得如果是有缘分认识的朋友，不用说一定要是认识很久，但是大家很投缘的话，其实我也会去投资这一段友情。因为其实很多人是反正年纪越大的时候朋友越少，他可能就会理清了自己要什么不要什么。我觉得那是两件事。我觉得你要去分析什么，就像我刚刚讲什么友情值得投资，但是如果你没有去开始的话，其实你根本就没有给自己机会啊。你提长大了，有没有一个就是特别的转变期？应该最明显是这五年吧，但是其实这十年都在慢慢转变。我其实从来都没有觉得说我要离开或者是要退出或什么，其实我的那时候的想法真的没有，我只是想说让自己休息一下。但是回来之后就觉得自己把速度放慢吧，其实在这样的状态跟自己可以调整的速度下，我其实东西做得比较好。你做什么会是最让你有充电的感觉？不一样。我觉得每一个时期，像我觉得这一年其实我还蛮密集在工作的，刚好这段时间其实让我在很密集工作的时候，我觉得其实我是充电的。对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状态，因为我曾经试过工作的时候会很累，然后就什么都不做，然后就觉得在充电。但是现在我觉得我的状态是比较空闲的时候，我觉得哎，好想什么 when is the next job 这样。对，我反而现在是偶尔一休息就哎又生病啦，又不舒服啦。但如果我一直在工作的话，我反而那个状态很好。其实很多人会很常问我关于 burn out 要怎么办，有没有一个就是 tips 给他们？没有，我觉得其实就先做到去接受这件事情，不要害怕，去面对它，去做出改变。我觉得可以跟朋友，可以跟身边家人，或者是你的另一半，或者是讨论，或者是分享。但是我觉得最终其实真的回归到只有你自己，才知道说我经历了什么。坐下来跟自己好好对话，这些我觉得是现在很多人比较缺乏的一块。我最近也要学会要怎么样自处得很坦然。其实我有时候也会慌的，就说哎，为什么我觉得只要一个人的时候，我就很想要做一点什么，培养兴趣。你有吗？睡觉算吗？其实睡觉也算的，我也是说，但是可以有一些比较有啦，喝红酒啊，调酒啊，看书啦。看书？你会看书吗？我真的看书哎，前阵子其实我上个月我才就是很 down， 然后这个时候的话就看书。我无助是因为对对对，因为无助嘛，是因为没有办法解决现在面对问题。可是有什么问题是不能解决的？比方说，最近我发现到我的自信非常的不好，然后可能这个时候就觉得说，为什么在镜头上面不好看等等，然后我就去看容貌焦虑，就没有到，就觉得自己可能什么都不会，然后就去看一本书叫《Charisma Man》，还是说，其实人的魅力是可以怎么样培养，还是其实你当下镜并不是没有自信，可能只是那盏灯太亮了。让你不舒服等等的。可是你知道多少人羡慕你？就多少人觉得哦，我好想长得像彤彤一样，或者说我好想像彤彤一样聪明，或者什么。对，就是有很多人想要像张栋梁这样子。我觉得，当然，我觉得，所以我觉得 always look at the bright side， 但是又很难，因为我们人永远都是会被负面情绪对影响更重。比如说你开心一下就过去了，但是你难过的时候，你就要难过很久。就看书咯，或者是其实 have a good talk with 好的朋友，这也是其实我做这一档节目以来跟不同的人聊天哦，会有不同的
一些 feedback 跟感受？对，我觉得跟好朋友聊天是很好的。像我有一个，我有一个组，我有一个 WhatsApp 群组，叫 Confession Room。Wow, that's deep. Yeah， 就是我们是什么都讲的。然后我们是中学到现在二十几年朋友，真的会有时候我说我很沮丧，就可能觉得哎，好像今天有点寂寞，然后。对，哎，你们在干嘛？他们说没事。我说要不要 video call？ 我们就四个人可以这样。哇 ！video call 可能没有限定，有时候十分钟，有时候不知不觉聊了四个小时。是。然后可能大家就你做你的，我做我的。我觉得这是我们可以放松的一个状态，不管你在世界哪一个角落。我觉得他们比较像是像不像是有一个就是你的 basis， 我叫他们叫做让你回归正位的人，就是有时候可能在很忙的情况下。然后很 lost 的时候呢，找到回一个可以让你看见你的 brighter side 的朋友，然后这些朋友必须要是认识你很久的，然后就会让你回归到哎，你曾经最好的状态这样子。他们搞不好比我更了解我自己。这个要看 luck 的，不是每一个人拥有，所以真的是非常幸运的事情、啊。是。其实很好笑，其实我那天有发一个访纲给你的经纪人。哦，他没有给我看。是，然后就是他有一直跟我的经纪人强调说。不要聊这样 deep， sorry we can't help ourselves。还好啊，我觉得我们现在没有很深啊，其实也是。他想要玩 game， 他想要我们很活泼。来，我们玩小乌龟。我来看一下观众对你的 question 呀，哇，很多人一直在问同样的一个问题耶。问什么？第一个就是，请问你会去参加披荆斩棘的歌手吗？那个就是反应的。OK， 好，下一题，请问你身上有多少现金？现在吗？零现金，因为我现在刚上车，什么也没带、啊。我包养他了，今天。你身上是会有现金还是没有？会，在这里会。哦、会有啊。在这里当然会啊。我没有的嘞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我会，但是不会很多啦，几百块。嗯。我要还身上有几百块的现金。你要几百块现金干嘛？所以你们现在都已经习惯不带现金了吗？我如果在中国，对，我就真的是连钱包都没带，因为那边真的很就已经方便到两毛钱你也可以递。但是这里我不知道，就觉得你知道有大选过的吗？我知道，我开始在用，有在用。我在那边就还是比较老派一点，就至少我都还是用信用卡这样滴滴滴滴滴，因为我觉得它太多，太多不同的系统，然后我这边又一点钱，那边又一点钱，这边有点钱，然后你看这边可能这个可以用，这边那个可以用。其实也是两个系统跟中国差不多吧？真的吗？就是泰选购跟 Grab 啦。OK， 对啊，我要开始习惯。没有啊，不是，你 ，Are you a Malaysian？ I am。How Malaysian are you？ OK， maybe。70%？ Oh, that's very Malaysian. Yeah, yeah. 因为其实我听说很常在 Mi Valley 可以撞到你。哎，不会耶，不是那里哦。真的吗？那里我没有去那么长。小明讲他有遇过你很多次。可能遇过我一两次。嗯。就是我其实我是一个，就是在那一个区域 ，Mi Valley 算是我那个区里面最远会去到的。哦。然后不然就是那里跟这里，就是 okay, 好，不会给你去那里抓他的 ，It's okay。请问你在唱自己的哪一首歌的时候感受最深刻？哇，这么专业的他的问题。是耶，吓到一下。不同时期吧，像前阵子有一首，其实我前阵子做的一些歌、嗯、因为我这哇时间过好快，也有十年。这是老人才会做的，赶快不要不要不要。现在你是怎样的人啊，人生没有如果啊，年华最好的快要发生，这些歌其实我现在每次有机会唱我都还是、嗯挺有感触的。新专辑吧，新专辑有一些歌我试图要跳，因为我觉得做了两张很不一样啊。你的新专辑吓到了哎、欸！好想再见，对对 对, 对，无伤大雅。然后新的这首叫《不招之城》，就是开始唱回情歌的东西。所以我觉得，哎，过了这么多年，我也想看看现在的我在唱情歌是什么感觉。其实乍听之下，哈，不会像张栋梁的歌。我觉得这样才会 keep going。我不是说我要一直逼自己去哦，我做过那个东西，我就不要再做。我做、嗯、其实没有，我只是随着当下，我在做这张专辑的时候，我想要做一些什么呢？就像我刚刚讲 ，listen to your gut，just go for it。而且说像不像张栋梁这件事情，我都不知道张栋梁是什么。你告诉我张栋梁是什么、嗯？因为大家可能你觉得张栋梁是可能当你孤单你会想起谁，他觉得是可能微笑 pasta， 他觉得是北极星的眼泪、嗯，但是那些都是我没错，但是那些已经是过去的我没有要推翻或什么，但是毕竟
我已经走了这么多年，我不可能还一直在那个状态。对，人会长大的嘛。对，但是一般上哈，人为什么会突然唱这么多情歌？根据 Taylor Swift 的那个逻辑，是因为你失恋呐、啊，所以最近是不是？我是 Adele 吧，每一张专辑就失恋一次，就一张专辑，没有啦，没有没有。没有啊，所以近年来不是因为有情伤，所以写情歌啦。也啊。是不是我又开始问一些可怕的东西来？没有，没有很可怕啊。嗯，没事。还是不是不是？我在躲得很快。我没有躲，我在很认真在思考要怎么去讲这件事情。好好好，我觉得很多情绪其实还是回归到跟自己相处，或者是跟自己沟通，就会去开始怀疑自己，然后推翻自己，不管是自己或者是关系或者是什么，其实是很正常的，因为其实这个世界唯一不变的就是它每一天都在改变。只是问你是不是失恋吧？你干嘛讲到这个东西？我想，我有点在想，我给他绕走了。等一下，没事，下一题。你平时是怎样保养的、啊？就是很冻龄。我还好吧，我觉得多跟自己相处。我用它来跟你讲。如果你说到就是很 practical 的东西，那我觉得清洁最重要。再来，还是我觉得要让自己开心。好，最后一题了啦，请问你跟李子嘉他们是怎么认识的？哦、oh, ，我跟子嘉，我跟他认识是朋友介绍，就 Emily 嘛。然后有一天我就刚好在， Emily, 对， oh. 我刚好有一天就是po了我在打羽毛球的一个 IG story，、mm. 然后他就说，哎、欸、哥，你原来你有打羽毛球，你知不知道我有个朋友是谁谁谁，然后他很喜欢听的。跟我说我当然知道子嘉是谁。他说，哎、欸、你们要不要认识一下？我介绍你们认识，这样就这样开始认识，然后大家都很投缘，互相 support， 然后就是那种会， mm. 我觉得其实大家就像你说，为什么我会说。来你的节目，我觉得其实大家就是一个很大的 community。 嗯，其实我们是应该彼此 support， 彼此相亲相爱，那如果大家可以互相帮忙，这个东西才会越来越好啊。尤其我们大家都是马来西亚人，其实讲到这样子，我可能就要有默默的希望，觉得我以后可能可以跟你唱到歌啊，不要有机会的啊。我觉得其实大家都在不同领域很，因为我也看到你是很认真跟很有冲力的一个，我可以叫你小朋友吧，因为你真的是比我小很多。像指甲也是，我觉得大有到吗？没有小很多，其实。对，我可能有啦有啦。我比你想象中大。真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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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今天的领悟就是说，你脸很年轻，心态很年轻，但是有很多领悟哦。领悟什么？今天很很痛吗？就很多很多人的领悟。好，我现在呢，啊、好了，透露了我的年龄。这次呢，我就还有就是下一个就是今天的 highlight 的环节，就是我相信就是大家就最想要看到就是张栋梁唱歌。有啊，要唱歌吗？今天是我们会做卡普卡拉 OK， 可以吗？来啊！哇！我从就开始。消失人海里面，我的眼终于失去你的脸，再等一回，守望流星会出现。愿如果真的实现，爱能不能永远？明天或许来不及变，但曾经走过的昨天越来越远，被惊醒的眼泪，说不出的想念，原来我们活在两个世界，被惊醒的眼泪，你哭红的双眼，被淋湿的诺言淹没在心里面，我抬头看着爱不见。这是我青春回来了，他在我前面唱歌给我听，我要冷静一下，可以，好，没事。被惊醒的眼泪，2005年哎。其实我，你知道我昨天有看回微笑 Pasta， 然后呢？最震撼的东西，你猜是什么？你看哪一集？还是你看什么？整个？怎么可能一个晚上？我看了十集，有几难？最震撼的是那一盘 Pasta 上面那个笑脸。请享用。
这就是微笑帕萨。没错啊，我的天啊！我小时候觉得他很厉害，然后大主看。对，都不是这样吗？以前你觉得小时候你看的一些剧或电影，你可能在回忆里面都觉得哇，那些剧好深刻，或者是哪一幕你很重要，你长大之后你在看。没有，但是很真。另外一个更震撼的是，你脸真的没有变，你只是有啦，岁月没有在你身上留下痕迹。真的有，我那时候有很多胶原蛋白，现在。现在是另外一种帅，哎，自己加帅啦，就帅。其实那时候的是青涩的帅啦。可是我跟你说，那时候小时候都真的不觉得自己。你是讲新秀的时候那个光头那个是比较有一点，也不至于到光头，就寸头。寸头。但是以前有时候拍 pasta 或者是比如说发王子那时候，就会觉得自己跟其他的男艺人比起来，都觉得哎自己哪里不对或者哪里怪，就可能像你刚刚讲的，就突然间会觉得自己好像不够好，因为定位是他们给你的。对，但是现在我时候看回去小时候的照片，就觉得哇，小时候很可爱，就啊，如果可以回到那个时候多好。是，但是我觉得，所以每一个状态你都不会满足于现状，所以 it's okay。所以我现在不满足，我们进下一首歌。就是今天的 highlight， 威尔他都买了一只公仔，两只。啦啦啦啦啦啦。啦啦啦啦啦啦，这首歌要给一个人。胶原蛋白回来了。歌声代替语言，神情却曾不见。那一刻吻他的脸，地转天旋，爱的感觉。比樱桃更甜，双眼放松升天，能超越极限，让人忘了季节。爱成了经典，为他付出所有爱恋。要你永远是我的小乌龟，我爱你每一天。所以那个时候是怎么看？是看 VCD 吗？还是电视每一个礼拜在追？就是 Malaysia 的话是有翻版 VCD 的。哦，所以就是那时候就是可能在巴沙马拉买的那一种。对。那个时候真的就是这样。哎、欸，可是现在在 YouTube 上是走得到的吗？全集哦。是哦，我不敢看。啊、哦。我们一步一步往上爬，那个。这一首先吧，你刚刚那两首是后面了，这首是真的第一首。嗯。除了我比赛的那首《黄昏》，然后就这首，第一首。啊、哦，那时候的声音。想抓住一点安慰。你总是喜欢在人群中徘徊。你最害怕孤单的滋味。其实现在听。会害羞，真的，也不是说，也不是说觉得自己唱不好，只是觉得现在没有办法唱到像那个时候。对啊，那个时候的那种情怀，你知道吗？会感觉到疲惫。一起唱 ，Come on。当你孤单，你会想起谁？你想不想找个人来陪？你的快乐伤悲。让我再陪你走一回。就是我现在其实很多时候在唱回这首歌，我都会，我有一个重新的编曲，然后用一种比较不一样的心情来唱，因为我觉得这首歌肯定还是要唱，因为它是在我的职业生涯里面是一首非常重要的歌。这个太真的会害羞。你要开演唱会的吗？会啊会啊，下半年会有在想这件事情。哦 ，OK。Hopefully it's in Malaysia。 好，下一首看一下啊，是什么歌啊？什么歌呢？啊，哎，这首歌是不是很红？就是歌迷每次都会点这首，但是这首歌其实不是我的 song list 里面必须唱的其中一首。我觉得它有安慰的成分，真的是开心的。但每次唱歌没有开心的。你知不知道你是最好的？这首歌，我唱这首歌，就是要给你快乐。说你也一样爱着我，有一个温暖角落，那是我心窝。把你的爱
收起来，藏进我的口袋，不让你轻易离开。我会永远爱着你，到老还是同一句，因为我真心轻轻地摇着蓝衣，戴着老花眼镜，还记得我们这首歌。好的 ，Very sweet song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就是最后一首歌了。然后这首歌呢，就是我会想要听到你唱现场，好，因为还没有人可以听到他唱现场的一首歌，新歌吧？新歌，哦、没错，我们有无伤大雅啊。哦、你唱过Baby Chair。我唱过，但是还没播出。在北京的时候，我录了一个节目。哎、这个时候我不知道大家看到了没有。反正 anyway， 我唱过一次，很期待在一个就是有 live band， 然后比较大的场合可以唱首歌，应该会很嗨。Baby Chair， 我很喜欢的一个组合，是不是很适合那小酌一杯？是。你的语气轻描淡写。为了确保不会影响个人口碑，做了多少准备？谎言终究还是谎言，无论本质是种善意还是虚伪，别归类成慈悲哦。花了多少时间观察我的所作所为，计划行云流水哦。Oh, Mama, tell me you love me, tell me you love me, love me, love, don't lie. Oh, Mama, tell me you love me.要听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没有了。要听的话去新专辑听。会啦，我期待有一些 live 的场合。我觉得如果演唱会唱首歌，一定会很嗨。真的很 chill， 很 vibe。因为我知道你的新专辑有一个很特别的名字，《白夜克拉克》。所以它是在就是一个很特别的时段的。简单一点说，就是一个 magic hour， 它是一闪。即使然后也不是每一次每一天你都可以看到，所以就是一个 moment。 为什么会想要叫它？其实没有一个太具体特别的原因，其实都是一个很 random 的 idea。 我觉得这段时间我做了这些歌，这么多首歌，因为 我不是自己完全创作嘛，那这么多首歌为什么就是偏偏选到了这六首歌？那它就是当下我的一个状态跟我的一个 sense。 那后来再听，然后就觉得，我觉得它就很像是一个自己跟自己的一个，好像你进入一个状态之后，你把耳机戴上，然后这些歌就在你耳边，这样好像跟你轻轻说话。哇，所以我觉得就是一个 magic hour 的感觉，也很适合在 magic hour 的时候，在很漂亮的环境下听这首歌，再喝一点点。是的，有 feel， 很 vibe。今天谢谢你上来，耶！我是要送你回家。好啊，谢谢你。这样你拍微笑 pass 也很小而已啊。05年拍的。05年我放六年级。还好啦。对啊。没事，我现在有小孩子跟我讲，姐姐，我从小听你的歌大的，我也是很想打他。你妈妈就对这句话就是无感。因为我的歌的更小，我是小朋友在听糖果歌，然后就真的是很严重。